这两天大家一直在议论香港民主和人权法案，因为它参众两院都通过了，两个版本呢不太一样，所以我们看到在众议院全体通过的时候，是涉及到制裁中共、压迫香港自由民主、迫害人权的这些官员以及他们的家属，到参议院这个版本操作性就强一点了，没有什么株连是吧，只涉及到迫害人权的这些官员，不涉及到家属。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个来自肯塔基州的众议员马西是吧，投了反对票，这是唯一的一张反对票，其实他在众议院全票通过的时候肯定是没有投票的对吧，没有投反对票。那么到参议院的这个版本拿到众议院来，理论上来说这个版本的操作性可能强一点是吧，不涉及到家属，通过的可能性比较高，而且作为川普来说签字起来也比较简单，影响不是很大。那么通过的过程中，其实我们看到有很多政治家开始发言，包括国会议长明确的说，就新年的时候我们希望能够看到中共保持一个高度自治的香港。事实上中共违背了他们当年的承诺，所以美国人要和香港人站在一起，要支持香港人的自由。其实我们看到所有的变化，从政客们慷慨激昂的表态之后，都会看到经济上的连锁反应。从世界银行对明年经济的预期，到上个月美联储第三次降息，而且已经有一个风声是吧，美联储明确的说，如果美国的实体经济进一步的恶化，那么美联储还会考虑降息。其实我们都知道经济运转的过程中出现了很多令人感觉到非常唏嘘的事情，政治正确已经不是唯一重要的了，因为中共打了一张牌，他们要求购买更多的农产品来换取美国对已经加的15%的这1000多亿和25%的这2000多亿，最起码进行一个减免是吧，暂停这种高关税，这是一种交易，从政治上来说通过交易来缓和两国的关系。中共目前采取的方式其实就是熬，因为从参议院这个版本出来以后到众议院拿回去，417票赞成，一票反对通过。那么应该来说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毫无意义的已经成为法律，只是一个时间问题是吧，川普签不签字就是一个时间问题。那么它对未来经济的影响其实很大，基本上我们不能忽略它。因为我们看到参众两院在通过这个法案的时候，美国股票全线下跌，其实其他国家也会受到影响，明确的受到影响。中国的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也在悄悄的攀升，川普明确地说中美之间的协议极有可能要推迟到明年，
其实我们都知道，第一阶段的协议它只是一个有限的协议，双方领导人都迫切的需要拿来单方面的宣布他们自己的胜利，安抚一下金融市场，因为两国都涉及到内部的经济问题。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很多东西不是像字面意义上那么明显。众议院为什么要通过参议院的版本，也是减繁就简，希望能有一个看起来非常可怕但实际效果并不是那么大的这么一个法案，多少还是考虑了中共在美国的这些官员的亲属子女财产，没有一棍子打死。80年代在美国发生过一个江南案，江南案以后，江南案、石信案，是吧？其实主要是这两个案件在台湾内部引起了很大的反响，仅仅是为了一本小书，是吧？这个《金陵春梦》啊，《蒋经国传》呀，啊，甚至他还准备写《吴国桢传》。那么仅仅是为了这本小书，台湾情报部门派出了杀手，直接到美国，在加利福尼亚州制裁了作者，就是把他杀了。我们看到蒋经国事后宣布，蒋家人绝不会接任总统。这个话说完以后，蒋孝武就被外放新加坡了，在蒋经国任内他都没有再调回台湾。台湾最后的解除戒严其实有它的因素，一本小册子谁能想得到啊？香港问题升级到今天，我们也能看到后面好像也有一本书叫《习近平和他的情人们》。理论上来说啊，这本书应该影响不是很大，除了它的名字，它的内容可能更多人不愿意了解它，即便有人读过它也会感觉到很可笑，就是一本黄色小册子，把民间的疯传结集成书，那么香港准备出版它。所以我们看到了一个铜锣湾事件，铜锣湾事件现在的尾巴还没有结束。我们知道书店的老板桂明海现在还在中国内地，在电视台上已经两次认罪了。那么铜锣湾书店另外一个主人公现在在台湾要重开铜锣湾书店，当然还有其他一些员工，有一些因为涉及到被拘押期间的行为，所以就大家就不宣传了。其实即便宣传也没有什么好宣传的，对不对？中国在境外出版中共前领导人和现任领导人的这些书，应该来说有很多书店全是这些描写禁文的啊，揭露中南海的内幕啊，揭露中国领导人的私生活呀。印刷量不大，政治影响也不大，而且很多书其实根本就没有被印刷过，有这么一本书然后开始排版，内地自然就知道，能收买的就收买，甚至把版权都买走，让你不要再印了。这种事儿在这一类的书店出版社出现了之后，出现了很多笔
其实前苏联在这个方面也是一样，在苏斯洛夫时期，他主管文化舆论管理这一块的时候，他也曾经专门坐飞机到意大利去跟意大利的出版商去谈啊，能不能不要出版类似于古拉格群岛这一类的书，如果能的话他将会高价购买版权。那最后还行，意大利的商人没有答应他，苏斯洛夫没有采取任何手段，直接坐的民航又回苏联了。我们知道关于习近平的这些书呢，其实原先也是这样处理的，一般都是把书稿买回去也就算了，但是这次不一样，这次的处理非常奇特。那么跨境到香港去抓人，甚至到泰国去抓人，所有涉案的铜锣湾的这个五个人都被抓了。写书的据说有在美国的，因为前面有个江南案的例子，因为江南案，所以中华民国和美国的关系产生了裂痕，而且是很大的裂痕。所以中共呢还没有傻到这一步，没有把手伸到美国。今天我们看到的香港，其实它的源头就是这本书，一本很薄的小册子，而且基本上都是捕风捉影的。其实写这种书的人还有好几位啊，不仅仅在美国，澳洲也有人写。因为跨境抓人没有法律依据，所以搞了一个宋忠案。其实宋忠案的源头并不是在台湾杀人的香港青年，只是大家都不愿意去探讨他，因为香港人脾气太暴了，是吧？太执拗了，他们太热爱和平了，热爱他们曾经享有的自由时光。其实我们也明确的知道，从大湾区这个方案推出以后，香港的未来就扑朔迷离了。中美贸易问题产生以后，中国有很多官二代、富二代，甚至官员的白手套，因为前期资金的安全问题，他们把一部分资金抽离了西方市场，囤积到香港，准备再出发。宋忠案其实归根到底是跟钱有关，跟经济有关，中共内部还是需要这笔钱的。所以呢，宋忠案发起的时候，双方的立场都很明确，没有任何退让的可能。包括已经拿到单程证，通过22年来的努力，参杀着参到香港的这些人也参与了游行，他们要保住自己的饭碗，保住自己的未来。那么中共所有的举措都是一步一步更加的激化了矛盾，一直到现在甚至强攻大学，导致在国际社会中没有人能够站出来帮他。即便我们看到美国众议院有一张反对票，其实他反对的极有可能是众议院版本和参议院版本之间的差别，而不是人们认为的那种非干预主义。否则的话，在众议院一致通过的情况下，他这张票当年就应该显示出来，而不应该拖到昨天。历史在相似的地方停顿了一下，好像中国人多么热爱看这些禁书一样。你还别说，小的时候好像还真是，我记得我看第一版《金瓶梅》的时候是在图书馆，要教授以上的资格才能借回家，
其他人即便有点关系也只能在图书馆翻阅。当然我说的是全本是吧，结本你早就可以买到了，对不对？人呢就是这么回事，越是不给你看的东西你越好奇。所以你说他没市场吧，他倒也有一点。你说他真正能改变什么吧，其实可能性还真不大。但是往往就是这样的小册子，它能影响到中国现实政治，这可能是大多数人从来都没有想到过的。所以有的时候你看看现在的香港死了这么多人，仅仅是为了一本捕风捉影的东西。中共所有的领导人，他们在个人道德层面上都没有值得夸耀的地方，写不写这种书，出不出版，其实意义真的不是很大。但往往就是一个很小的事件最后造成了联动，因为一个江南案，当然事后的审查包括庭审包括这些涉案人员事后写的回忆录接受的访谈都没有把它上升到蒋家亲自参与了，而认为这只是军情部门内部的一个决定。其实我相信今后也是一样，如果中共真的垮台了，要求跨境抓捕的到底是习近平或者是彭丽媛出面的还是其他人，仅仅是一个职务行为，从专业的这个管理方向上做的一个行政决定，其实很少人会知道，而且也没有多少人会去关心他。但是我们今天看到引起国际关注的香港事件，其实它的源头就是一本小书。说起来很可笑，但是事实有的时候往往就这么简单，只是人们不太愿意相信它罢了。好了，再见，谢谢大家。